中国只有一个人是人，那就是共产党的大头，剩下都是奴隶。这个你不懂啊，成天讲，是不是？你给那些孩子们忽悠忽悠可以，你的成功就简单，就是官场通讯垄断，啊，市场垄断，金融垄断，然后就是腐败。但是你绝对是一个有智慧的人，超级智慧的人，超级有能力的人，超级有执行力的人，这一点绝对不可怀疑啊！要不然那官二代他家有权利，他自己玩去了，他没那个能力，他没你这个智慧，他没有你这个做事情的这种特殊的魅力和天赋给你的口才，他们没有啊，所以你就成了人家的工具。你不想承认，你也是；你承不承认，都是。